嘿、hey, 大家好，我是信侯。嘿、hey, 大家好，我陈浩。那这部影片我们带的是，我觉得这个版本当中啊，我蛮喜欢的一个中路角色，最近蛮常玩他的，就是阿兹卡。那阿兹卡这角色团战能力非常强哦，那再加上呢，他的这个 poke 能力也很强。那虽然呢没有一点位移，但是呢在于团战或是其实单抓敌人方面，甚至当到一个辅助法师的这个位置都非常非常强势，所以我真的非常喜欢这只角色。虽然他的造型真的蛮丑，如果他有一个五艾罗的造型我会更爱他，如果五艾罗造型2000块我可能会买哦。很期待这个Garena 传说对决可以跟火影忍者来哈周之类安妮啦。那我希望呢以后呢我的影片呢可以比较偏向比如说人事实地物。什么叫人事实地物啊？为什么？好，算这个太牵强了，反正就希望多一点讲解的部分，比如说为什么坏，为什么要往上走啊？因为我看到图人往上走，所以呢我稍微ping个灯跟队友说，哎，小心上路。那这时候呢到了抵达现场之后呢就是我们一个技术的一个展现的一个创新的一个登峰造极的一个 flow 了。那这边我们已经看到蝙蝠侠在附近了，那很上市真在他的这个位置上呢交了一个一技能。很可惜我们的勇士被对方夸克给收掉，不过没关系，我还是帮他收掉了蝙蝠侠，而且我身上拿了一个双 buff， 那看到这个蓝 buff， 那直接放他走。好，我们这边还没来到四等哦，所以我们先回去中路西边的兵线。那这个呢是还没改版还没改版的这个影片呢。那改版之后呢，你们看我们这边就稍微预测一下图伦的一个这个位置他硬是要收我闪现先扣着他没有大招，有大招我应该就会死掉。好，这边赶快收掉之后先回家。那这兵线呢在下一版本当中移动速度是很快的，所以那种清兵线能力比较强的角色呢会比较吃香。再来就是兵线进到塔内的钱会变少所以像拉兹这种角色清兵线比较慢，可能只能守塔清兵线就会有很大的劣势。这边直接预测图伦的位置13连技收掉阿兹卡最强接技你可以先一技能基本上命中大招过去就差不多可以命中那么就这个等待时间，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次带的出装我选择带出小法球之后，直接上一个爆裂法杖增加我在前期的输出能力。之后带出冰杖增加自己的控场能力。恶魔的微笑增加防御力。好，这边的话，我以为刀锋要让给我，所以我就吃了一下就他又吃掉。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波，我等待蝙蝠侠的靠近一技能直接大招缴上去搭配刀锋。那蝙蝠侠石化之后。我们用普攻直接 A 死，看到刀锋死去直接拉掉，看到夜叉赶怪一个E技能抓到了对方的图伦，但夜叉好像没绑到他，比较可惜啊。那夸克开启大招，我比较可惜的是我身上没有E技能可以去解控，不过没关系，这边再抓到特兰纳斯，我们呢可以看到我阿兹卡的时候一直都在草丛里闲晃一直在草丛里溜达这是为了什么呢不让对方发现我。阿兹卡有改强过一技能的这个战这个杀符战的这个技能速度是有变快。这边看到蝙蝠侠过来，稍微往他们那边丢了一个大招这边再晕到了对方的阿格尼，但很可惜没死。那我们这边勇士有红 buff 的，用一个普攻带掉对方的蝙蝠侠。那看到图伦帮挡一下不然夸克应该是不会死但是还是情义相挺帮忙挡一下随手做羹汤不是，随手一日行一善，行善积德，怪盗积德。好，看到对方的图伦被石化起来，他现在有大招我不太敢靠近，而且身上没魔，刀锋还在闲晃不出来，你基本上应该抓不太到图伦好，这边就选择先回家好，那这个对方呢的打野角色是蝙蝠侠，对阿兹卡来讲没位移的角色来讲你一定要第一时间的就往脚底下放一技能这才是这玩起来就很像貂蝉，你知道吗？那种貂蝉的感觉就是往脚底下放技能。那这边这个夸克，我们的夸克怎么吸了一下就不吸了嘞这边持续做一个消耗。那玩阿兹卡呢最重要的一个精髓一个重点就是你的，因为你本身没位移技能，所以你很可能很容易就会被抓掉，但是你的控场能力呢又是相当卓越的，或是整个团队需要你打团战，因为他的大招我千万不能丢歪一丢歪我跟你讲蹦下咔啦个蹦蹦枪因为这个大招的范围很大，而且可以造成大范围性的石化。阿兹卡基本上呢你的
一技能有挑飞到，那二技能撞个小兵撞个几下，对方其实就能够石化，更何况是大招哦，直接丢下去，基本上呢，这个每 0.5 秒就伤害一次，是很容易就石化。这边被抓到之后，交了一个闪现，大招缴出去哦，刚好被对方的小兵给挡到，这也是阿兹卡丢大招的时候你要去注意的一个范围，因为他会被小兵直接给拦截下来。像有时候想要过墙杀人啊，结果小兵挡在我前面，还好没抓到。那这样夸克呢抓了我们的勇，先用一个杀符战给他，那我们的夸克也抓到对方夸克，直接收掉。这边稍微的找一下这个位置，那我们的刀锋开始开杀，我这边一个一技能大招本来还没好，然后稍微忍耐一下，刀锋应该是不会死吧。这边快速的把中路这一波呢先给收掉。好，那我们呢不知道左右草有没有妖魔鬼怪，所以呢不要急着进草丛。那上路那边看到队友在抓蝙蝠侠，马上跟上来。蝙蝠侠想蛮多的，但他跟夸克在肉搏战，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帮到他。哦，这个蝙蝠侠交了一个大招，那就没办法打了。那先稍微的在这里跟着队友一起叙旧，这个兄弟有难啊，大家一起共同担当，肝胆相照，头好痛，想要当兵的情节好。那先看到这个夸克，挑飞一下啊，不要太过去，因为现在这边身边没有太多的朋友，我们先拉掉。那中路呢，可以看到我们的塔也是已经破进去了，有劳于队友。好，这夸克这个探草式的空抓，那看到队友呢在中下路做集结，我们呢先把中路的兵线给清掉，因为塔必须要推啊，能推到中塔当然是最好的一个选择。那这边跟着队友一起过来，那可以看到夸克这一种哦，完了完了，我这个位置很尴尬，有点尖界哦，有点尖界这个位置，赶快先出来一下。那看到对方闪电图轮过来，这个蝙蝠侠直接从我们经过，哇，图轮过来直接大招收掉我，很可惜，刚刚那个位置啊卡的有点怪怪的，不过没关系。那在团战的同时呢，我们大家呢就要记得其实像我们要注意一下，像对方啊什么角色施法的时候，他是会站着的比如说夸克，比如说勇比如说卢米亚这种角色他在丢技能的时候呢，他是会站着的。那这种时候，我们就要去抓对方站着的这个时刻比如说对方的特恩纳斯大招丢的瞬间，他也是会站着，那马上用一技能大招，基本上呢他绝对会被石化，搭配队友呢直接硬上。哦，绝对收得干净。那如果呢，刚好他旁边呢又有一个辅助，刚好一起石化。好，那恶魔的微笑呢，非常适合阿兹卡的大招。好，那最后一件呢，我会选择出皇冠。好，那在中路的部分，我们看到队友应该是抓了一个特纳斯过来，马上紧接着赶过来帮忙，刀锋也跟着进场。我们看一下，刀锋抓掉对方的射手之后，我马上一技能大招，缓住对方的夸克，直接再一次的石化，搭配队友收掉了。好，那这一波我们现在是5-3，达到了这个优势之后，必须想办法找出一个突破口可以推塔。那夜叉呢，单挑对方的蝙蝠侠，直接取得胜利。这边一个一技能，阿哥你被抓了过来，有点可惜，刚刚是没有丢到的，不过没关系，哇，好可惜，我们的夜叉被对方的图轮给收掉了。不过没关系，我们下路兵线已经进来了，我们以推塔为主。虽然我们是法师啊，不过可以看到现在这时候呢，推塔是非常非常安心的，对方图轮不可能守塔，那这边我已经太对自己的技能太有自信了，所以有点丢歪。不过阻挠了图轮之后，他的塔呢是被小兵给点掉，所以刚刚那个举动呢也可以有效的去吸引对方图轮注意，让小兵去点塔。阿兹卡不论进攻或是防守都是很强势的进可攻退可守。这边一技能挑飞到之后，队友直接跟上，看到蝙蝠侠夸克的性命不保了，我们稍微的帮他这勇很聪明在夸克附近丢这个一技能。那我们看到蝙蝠侠的标志就随时往自己的脚底下 stand by 放好这个技能位置，随时有没有来过来有的话我们就砍就丢爆他，没有的话就算了一个自保。好，那这边看到右侧有一个夸克，所以我们往左侧移动，但我们整体而言没有太多的视野。你可以发现呢，队友全部对手都不太清楚在哪里，所以这时候一定要跟着队友一起走，队友没进草你不要进草因为我们是非常非常需要续航力的千万死人是没输出的，千万不要轻举妄动。好，那我们最后一件装呢我丢的是密咒之刃的，为什么
哦，因为其实阿兹卡我很常去普攻啊，所以密咒之刃其实我看个人啊，那这挑飞到对方图腾之后，基本上可以成功收头。那来看一下这夸克丢大了是不是？我们直接大招缴过去，刚好特纳斯过来再一次的一技能，因为他也石化了，所以一起缴。这边我怕对方的阿格尼抓住我，所以马上交一个闪现，漂亮闪躲。那这一波的话，我们还有勇哦，对方只剩一个守塔能力非常差的蝙蝠侠，那么还有推塔神器夜叉，所以基本上这一波这样打下来呢是 all the K 没问题的。那这就是我呢迈向全服第一阿兹卡之路的一个其中一个精彩解说。好，那喜欢的影片就订一下 YouTube 频道，也可以到 Facebook 按赞，那么 Instagram 帮我追踪一下。OK， 那么就下部影片再见面喽 ，See you guys， 拜拜。